阳光之旅北欧游行程，我们为您介绍过了丹麦以及挪威，而接下来这一集呢，要您介绍就是另外两个国家，瑞典以及芬兰。积极发展工业的瑞典，号称是北欧的经济大国，首都斯德哥尔摩不但因为颁发诺贝尔奖而举世闻名。许多人也以能够进入市政蓝厅引以为傲。有别于挪威只颁发和平奖，诺贝尔奖的创办国瑞典荣耀显得更全面。看到瑞典的颁奖厅，蓝厅的简约庄重，相较于宴会大厅就显得富丽堂皇。夺目耀眼的 23K 镀金马赛克砖，加上许多精美的雕塑，游客可以亲身体会到当年贵族们的宴会风华。斯德哥尔摩，那就是瑞典的首都，它的市政厅就是每年诺贝尔那个宴会的一个大厅，所以呢，大家看到，如果你在很多的风景图片上看到的，瑞典的斯德哥尔摩的地标，其实就是它的市政厅，那它是非常的就是辉煌，金碧辉煌，所以每年的诺贝尔的那个晚宴，其实都是在这里举行。享受过了诺贝尔的荣耀之后，博物馆的浩瀚博大更不能轻易错过。瓦萨站舰博物馆陈列着17世纪的巨大战舰，它代表了瑞典国王的经典之作，却在首航不幸沉没。400年前的遗憾，考古学家到今天仍在探索。军事上面来讲，它或许不是有太大的参考价值，但是呢，我相信它有很多的古战舰呢，可以让您去参观。加上我刚刚讲的那个很有趣的，就是造了一个国王造了一个战舰，居然还没有开出去，这战舰就沉了。所以呢，很多人都会想要去看一看这一睹这边的风采。瑞典隔壁的国家就是芬兰，赫尔辛基的城市景观负责留下第一个印象。总统府、国会大厦人潮满满，而坐落在市区的西贝流士公园传唱着悠扬的芬兰颂，令人们怀抱着永久的思念。芬兰，很多人说哦，圣诞老人的家。好，那这里头呢，它这个国家，它也是就是消费非常贵的地方。那当然，它有非常有名的那个博物馆，它是一个非常有名的音乐家。所以我们会去看这个东西。与西贝流士公园现代化管风琴装置艺术形成对比的建筑物，就属岩石教堂了。这座由整片巨石炸开凿出的岩石教堂，加上了一座圆屋顶，显得特别不一样，因此也成了造型特别的宗教圣地。内部采用炸开的岩石堆砌，无论采光或回音都格外清晰，值得旅客在此静静冥想。大家会想岩石教堂有什么稀奇，它的整个教堂现在都是一直在使用的，它就是在岩石里面穿出就是打造出来的一个教堂哦。那跟你去看其他的，现在目前我相信大家去旅行都看过不同的教堂，那种感觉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它现在是有很多的 service 在里面在做的。游历有千湖之国美誉的芬兰，搭乘游轮是最好的选择。船上供应充足的餐点以及各项娱乐设施，让旅客轻轻松松享受慢活。来到芬兰，你一定要品尝一下他们的咖啡。号称咖啡消费量世界第一的芬兰，一人一年可以喝到1100杯。在赫尔辛基街头可以看到买咖啡的民众络绎不绝。除了驰名世界的咖啡之外，芬兰最让人津津乐道的就是芬兰浴，也就是俗称的桑拿了。如果你有兴趣在芬兰的时候呢，因为大家都知道桑拿是从芬兰来的，所以它的旅馆大部分都有所谓的芬兰浴。好，那你可以去体验一下，我相信那个对你的身心是很有帮助的。享受过桑拿的放松，我们从游轮改搭飞机前往俄罗斯。阳光之旅特别精心策划的延伸行程，可以从俄罗斯西边的圣彼得堡玩到东边的莫斯科，让您一次行程东西都打通。看完了华丽的东宫，再到醉人的夏宫，还有北方威尼斯之称的涅瓦河三角洲。离开圣彼得堡，再前进克里姆林宫，四周绕一圈，景色各不同，价钱合理，行程完整，让您不留遗憾。6月11日就要出发，敬请把握机会，不要错过。东森新闻张旭、林品经理钟瑶在洛杉矶的采访报道。